天都没有亮，咱就是说先浅浅观察一下自己吧。其实最近瘦了一点，感觉食量不是很大。早上醒过来呢，第一件事就是撸猫，其实第二件事就是蒸锅，然后第三件事就是烤箱，还有粥，然后再开始洗水果、倒茶什么的，感觉都已经习惯了。最后就是猫猫狗狗的饭啊，今天多加一个甜品碗好啦。然后水开了再搞一个燕麦，每天都搞不一样的。其实今天是牛奶燕麦，然后给自己搞个酸梅汁，所有东西都出锅就好啦。然后等爸比回来开饭。控诉一下妈妈，已经连着3天没有买鸡蛋了。咱家属于现在是弹尽粮绝的一个大状态呀。咱家有一只猫爱吃鸡胸肉，另外一只猫不爱吃，还挺挑的。